哇，这么生猛啊！啊，这个有多大？2两。这边有这个千年顶锅饭，是不是千年的呀？是啊。是你爷爷的爷爷留下来的是吗？是啊。是什么量后非吃不可？龙哥今天在阳朔带你陆可。很多人都说阳朔的啤酒鱼特别贵，我今天就带大家来看一下啊。在我身后有个渔船，渔船上面有这个啤酒鱼啊。今天来晚了一步呢。这种很有情怀的一个餐厅，在水上吃饭，现在已经人去楼空啊。果然是在这种船上吃饭很有感觉啊。我太难了，刚才那一家太可惜了。现在我们来到漓江边，这里又发现一家顶锅饭。哎，老板你好，现在可以吃东西吗？安排一下呗。这个是什么鱼啊？这个有金骨鱼啊，草鱼啊，黄骨鱼。你们这里主打的是什么菜呢？主打。啊，那个主菜，我们这里的这里玉米鱼呀，白切鸡呀。菜单在这里是吧？这个在这里呀。哦，是按只卖的。不是啊。这是土鸭。呀。来一份这里的特色。特色的玉苗酸梅鱼。这个草鱼是吗？啊，玉苗酸焖鱼，58一斤。啊，58。那有没有1斤呢？没有。1斤多。总上2斤以上的。2斤以上啊？啊。这个吃得多？啊。真的吗？吃多啊。一道菜58一份。啊，58一份。那这个也来一份。吃得多的是哪一种？剑骨鱼啊，那就来剑骨鱼呗。哦呦，抓鱼了啊！哇，这么生猛啊！啊，这个有多大？2斤。漂亮亮啊！哦哟，这个老秤哦，你们老板发财了哦。这秤哪一年的？看哪一年的？啊。古董吗？2斤2两啊，古董啊。今天吃个剑骨鱼啊，现杀的啊。哦哟，你这里全部都是宝贝古董哦，直接切成块哦。这么好杀的这种鱼啊？这种是你们村里面钓来的吗？还是养的？河里面养的。来了，刚才没有吃的那个啤酒鱼，现在来吃个剑骨鱼啊。老板娘大切8块啊，非常的鲜嫩啊。这里是今天的菜，千年顶锅饭，哪一个有？都有饭啊。哦，这个饭是能吃的吗？能吃啊。它是锅巴的是吗？这种才有人间烟火气。哇，是这样子烧就得了。这种是古代的。哎呦，这种是宝贝哦，这种。宝贝啊。来看一下，就这么简单啊？肯定啦。忽悠小朋友的吧？不是忽悠小朋友啊。不是忽悠小朋友啊。不是。这烧2、3根就得了。就这几根。我的煮饭啦。这样啊？啊。香不香啊？吃起来啊？肯定香啊，这个煮饭很香的。很香的是吗？比什么香呢？这种啊？肯定比你们在自己家的那个饭锅啊，煮那个煮饭没有那个比我那个煮饭做好还吃。哦，这样子，它的味道是不同的，是吧？肯定不同的。人间烟火气最抚凡人心，这种环境感觉就回到了小时候的感觉啊。这个是锅巴是吗？锅巴。剩的拿去喂猫了。喂鸡。喂鸡啊？你还养鸡啊？肯定养鸡啦，我们这里的土鸡土鸭。都是山珍海味哦。哦，肯定哦。嗯，这个也用完了啊。用完了。你一天这里要煮多少锅这个顶锅饭呢？今天煮了4锅了。那挺火爆的哦，这里啊。肯定的哦。哦，鸡也吃得好哦，都是吃靓货哦。哎呦，亮粒粒的，你看这种铁锅饭。铁锅饭的锅巴。哦，这种锅巴啊，一定要这种锅巴才香是吗？啊，肯定的。哦，没有这种就不香了。这里的吃铁锅饭的吃锅巴。越土越好哦。啊，越土越好。玉苗酸焖剑骨鱼，起锅烧油。来到这里一定要吃农家炒的菜啊。油热倒入剑骨鱼，开始焖一下，这香气一下子就扑鼻而来了。哇，真香啊！这一个是酸菜，倒入水，玉苗酸焖剑骨鱼好了。这是你们一道农村的土货啊，特色菜。特色菜。哎呦，来到这里就好这一口，哇塞，真香啊！
来了，第二道菜，这道菜是什么菜？锅巴。哇塞，这就是千年吃不到啤酒鱼没关系，我们吃个剑骨鱼。感觉这味道一般般啊，不是很入味。实话实说，图的就是一个新鲜，还不如我们武鸣的灵马念鱼啊，这肉确实砍得比较大块。这剑骨鱼肉质比较甜一点，靠的还是鱼本身的原汁原味，它焖的不是很到位，一定要夹点这个酸菜一起吃啊，要不然就吃不出这个酸味。这酸挺开胃的，这种鱼确实是骨头比较多，刺也比较多。再来试一下这个顶锅饭啊，喂，好硬啊呢！上面是一层啥？哦，原来是锅巴啊，就是锅底下那个锅巴，它上面是淋上了这个灵魂酱汁啊，辣椒酱。哦，是这样子吃的，这个就是锅巴饭啊。它这个顶锅饭底下是空壳的啊。吃这个感觉自己像大冤种啊。脆切切，其实这个就像我们小时候吃的那个爆米花一样啊。吃饱喝足，万水千山总是情，点点关注行不行？哎呀，这锅巴好硬哦，脆啊，啃不动。多少钱，老板？253。等一下。今日消费2道菜200块钱。